专柜招揽的平替打亮，柔顺没有结块。我刚只是用手抓，完全没有用梳子整理，就可以整理的这么好。嗨，我是正次，这一次来跟你们团购 Grammy 的热销产品，保养型打亮，还有医美护肤等级的护发油。以前我最讨厌用护发油，洗完澡涂完之后睡觉，隔天起来很容易长痘痘，吓到我有一阵子都不敢乱用。但这一罐真的很厉害，不只是一般的护发油，还可以护肤。清透光护发油添加医美护肤等级的神经酰胺顶级保养成分，品牌主理人分享，他都会带这一罐直接上飞机，因为飞机上很干，直接当成护手油、护肤油、护关节都可以，直接涂手给你们看，非常的好吸收，完全不会黏，也完全不油腻。它虽然是油哦，可是它吸收超级快，干手、湿手都可以使用。立刻来示范，早上起床这种大面积毛躁怎么整理？干手洗一点，匀开，直接也一点点，这样子抓。抓抓，把它给抓顺，内外夹攻，一刀未剪给你们看，柔顺没有结块，这光泽感有多漂亮，超级自然，淡淡的海盐鼠尾草香。我刚只是用手抓，完全没有用梳子整理，就可以整理的这么好。它还可以抵御热能，你要做热造型电卷棒之前，用这一罐先护发打底，让你的头发减少毛躁、分叉、断裂。洗完头发后的湿发，使用护发油也一样，挤在手上，均匀涂抹在我们的头发上，再用吹风机吹，可以看到有用护发油的这边跟没用的这边是不是差非常。你们有没有曾经用过一些打亮，打完之后毛孔、痘痘、粉刺呢，看起来更加的明显，卸妆呢反而还长痘痘？国木光彩打亮盘完全不会，因为它是保养型的打亮，号称是专柜娇兰的平替打亮，我超级喜欢，一颗在手，三个颜色都超级自然，一刷呢脸就可以立刻拥有五官立体般的妆容。我现在脸上这个立体光泽都是用这一盘打出来的，像这一颗颜色呢，打了我的前额、山根、鼻头、唇珠、下巴，包含我的卧蚕，超级自然。那这个颜色呢，可以直接当成我们的眼影跟腮红的部分。这一颗呢，可以打我们的苹果肌，光泽超自然。新手宝宝叠加也都完全不用担心，真的很多造型师在推荐。如果你在找一颗没有这么贵，但是呢质感非常好的打亮，这一盘国木光彩打亮盘你们一定要收。现在团购下杀七折起，无论你是买我手上的套组还是单品，都可以使用折扣码 SS588 小姐，全单可以再打95折优惠，新客户加入官网再送你红利金，满千折百现领现用，赶紧去下单。